你看，它就是一个外酥内软的状态。嗯，好好吃哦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arrie， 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平常如果住在北海道啊，想念台湾的食物的时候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其实，在台湾的时候，早餐店我最喜欢吃的东西就是萝卜糕，这边都完全没有卖嘛，完全买不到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想办法自己动手做。那今天的影片就要来分享一下我平常做萝卜糕的顺序步骤，零失误，简单。我觉得你在香港、台湾都是随手可得，随便买就买得到。但是当然，有些东西自己做就更好吃啦，那个里面的料很扎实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先看一下要准备什么东西：小虾米跟香菇四大朵，三到四朵看你自己。大蒜、萝卜，再来米粉也很重要，你们应该随随便便都买得到。在日本的话，买不到就上网买。鸡汤块这个东西是看个人很作弊的一个东西，会让你的整个萝卜糕更好吃、更有味道，但它等于就是味精啦，就是看你自己。盐巴跟我的话，我还会放绍兴酒。我做料理就是很爱加酒类的，我觉得加酒就什么东西会变得很好吃。萝卜糕的灵魂就是绞肉。那这是台式的做法，台式的话是放猪脚肉，港式是放腊肠的，就是看你自己喜欢里面放什么样的料咯。那我个人是喜欢吃台式的，我都是放猪脚肉。首先我们这个三四朵香菇啊，你要先拿来泡热，泡温水。我这个水其实有点热，等一下我们是需要香菇水的哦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切这个小虾米。我真的觉得我没有什么资格教人家做料理，因为我做料理都是完全看心情、靠感觉，很少就是会量那个多少几克几克的。把樱花虾剁碎，准备一个碗，把小虾米放进来，就差不多这样一小碗的小虾米，然后泡米酒。白萝卜啊，就是很看个人，有些人喜欢吃那种一丝一丝的口感，那像我呢，我是喜欢吃。就是用刨的，因为我觉得用刨的啊比较快熟，之外它的口感就是很有那种千层蛋糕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是吃得到怎么讲薄片萝卜的那种口感。如果你喜欢吃条状一丝一丝的，或者是有一点点厚度的，你就可以自己切。像我都会直接用那种刨刀啊，然后这样子把它刨。跟你讲，这个刨刀是我在澳洲的时候买的，非常非常好用。它不只可以这样子快速的刨萝卜之外，还可以刨那个高丽菜丝。你知道这个是我有一天走在澳洲的路上，街道那种市集啊，然后他就在那边表演，就是用这个刨刀疯狂的刨任何那高丽菜什么，然后那高丽菜丝就这样。哗啦哗啦的被刨下来，我就忍不住买。你知道他在那边表演，就是很像那个购物台一样，唰唰，而且他速度很快，然后来来回回这样，哇！然后我就觉得 ，Oh my god， 我要买，买到现在完全没有后悔。而且它是三个刨刀一个 set， 跟你分享一下好了。来，变成购物频道，你看它有三种不同的 set， 然后这个红色的它是就是会刨的比较厚一点，有没有？它你这个是可以拿来刨那个。红萝卜，如果你想要做红萝卜，你看一丝一丝红萝卜的生菜沙拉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，超好用哎、欸。黑色应该是一般的，然后蓝色这个是可以刨高丽菜的，是不是超级好用？不要问我是什么牌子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在路上买的。你可以看看你自己喜欢吃什么口感，妈妈们有没有很想买的感觉？这个刨刀表演就很像。那个你在菜市场看到人家卖菜刀一样，他不是要拿菜刀来挥那个报纸，然后报纸就哗哗哗，就是直接破掉断掉的那一种吗？然后就会很想要买那把菜刀。刨剩下来的这种长得很畸形的形状很难刨了，我就会用切的，我就是会把它这样切薄片。
就这样，你也可以自己选择你想要整条萝卜都切这种形状，或者是你想要吃到一点口感，你可以切稍微有点厚度的，这个都完全是看个人的。那刚刚帮你们量了一下，我总共用的萝卜大概是830g，有些人喜欢用500g，就是不要这么大量的萝卜。那我是喜欢就是口感很扎实，那个萝卜糕里面是满满的萝卜的香气，我不喜欢吃到太多再来米粉的，所以呢，我是用830g的萝卜，这个量是稍微多了一点。这个口感上面呢，微调就是看你们个人喽。接下来我们要准备切一点大蒜，2颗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就拿出你的磅秤，230g的再来米粉，我们先在旁边预备好，配上290cc 的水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搅一搅，那搅拌均匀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在旁边等一下了。接下来就要放5克的盐，那我会放5克再多一点点啦，就这个咸度就看你自己，但是比较保守的话就是5克的盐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来准备炒料了，东西都在旁边准备好，然后我们开个中小火，抽油烟机打开来，不然会在这边得癌症死掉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大蒜放进来炒，刚刚香菇不在泡水嘛，我们现在把它拿出来，然后香菇水千万不要丢哦，我们等一下料理要用的。这个香菇呢，就把它切剁碎。哇，すごい！啊，你知道 Shunsuke 很厉害，他现在一看我备料，他说哦，你要做萝卜糕哦。他一看到我剁香菇就知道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中小火，我们可以开始炒大蒜。我们来放香菇进来。好，我们香菇进来炒香，爆香它。整个都爆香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准备放我们的绞肉。那我觉得放绞肉的量就有点尴尬，因为我每一次都是靠感觉。这个东西就是看你们自己想要吃的量啦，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吧。可能可以再多一点，因为我希望就是我在吃萝卜糕的时候啊，同时会吃到绞肉的香气，就是每一口嚼下去都会有料很扎实的感觉。炒到差不多半熟的时候啊，我们就把刚刚的小虾米呢包起来放下去炒。刚刚不是小虾米泡酒吗？先让它干炒，我先不把酒也都下下去。有没有虾米在这边？差不多了之后呢，整个虾米跟酒啊，料理米酒一起倒进去，肉看起来都差不多熟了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香菇水也倒进去炒。这是刚刚泡香菇的温水，对不对？也倒下去啊。我忘记加这个，加一点绍兴酒。刚刚炒的时候应该要加，太久没做料理。接下来呢，它就在这个滚的状态，我们就把整个萝卜啊进来一起炒香，放一个鸡汤块进来，会让你的萝卜糕更有味道。进去炒一炒，拌一拌，中大火这样子，慢慢让它香，就这样拌一拌。因为萝卜等一下也会出水，这个要有耐心。我们把它炒到萝卜变得有点黄为止哦。萝卜看起来均匀，跟盐巴都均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中小火，盖上锅盖，煮到萝卜软了，软为止。好，我们就先放在旁边喽。好的，我刚刚其实让它有一点滚太久了，那个汁有点不见了，但是大概萝卜就大概是长这样子的。OK， 这个刚刚的这个再来米粉慢慢的倒进来，我跟你讲，这一步非常非常的重要哦，一定要把它搅得很均匀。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之前就是想说很时间很赶啊，我就没有这样子认真的把它搅拌均匀，结果我就发现那个你的萝卜糕里面会结一块一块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变得没有这么好吃。大概这样之后呢，有没有看到它是这样子一整坨的？好，我们就可以把火关掉了。旁边有没有 Shunsuke 在做菜？我们看他做什么料理。可是那的料理？摩亚西布达，猪肉炒豆芽。好，接下来你就要准备这个。你知道萝卜糕一般的形状都是这种长条状的，我每次做的萝卜糕量都很大。你知道我一开始真的很笨，我很老实，我还真的就这样子分两三批蒸两三次，然后放两三次，整个就是你要做到一个天荒地老。最后我发现呢，我们不用管它的这个 shape， 我就直接放到这个大锅子里面，然后这个萝卜糕就会变成很像就是圆圆的蛋糕的形状，好，很莫名其妙。但如果你很 care 外形的话呢，买那个萝卜糕的模型。那我个人是觉得用锅子也都没有关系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把刚刚的萝卜糕装出来，
我们把它铺平。如果你今天是想要装在刚刚那个长条的模型里面的时候，你也是一样的动作，就是把它压均匀就对了。接下来呢，每个人家里都一定有的大铜电锅，不要跟我说你家没有，没有的话赶快去买。放三杯水杯，把它倒在外锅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把铺平的萝卜糕，它已经结块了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放下去之后开始蒸。好，煮完一个萝卜糕，天都黑了，这个刚刚已经跳起来了，跳起来的时间大概是，我没看，反正就是三杯水的时间。好，我们现在打开来吧。等一下放凉之后，我们再把它倒过来。放凉需要再一点时间，那我们再等它一下吧。然后这个萝卜糕已经在旁边静置了2小时。那顺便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有些人啊，他在刚放萝卜糕进去的时候，会在锅子的边边抹一层薄薄的油，因为他们怕就是倒出来的时候可能会粘锅或什么的。在旁边放凉的时候，有些人会在这个表面抹一层薄薄的油，就确保它不要表面干掉或什么的。那我个人是都省略了这两个步骤，因为我每次这样子做啊，它都没有特别干或者粘在上面，所以我就是有省略这个步骤。那就看你们自己咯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把这个萝卜糕拿起来了。在拿起来之前呢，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你的萝卜糕呢一定要把它放凉，就是你不能着急，如果它是有一点热或什么的话，它就会粘锅或者烂掉，它就不会成型。直接把它倒出来，一二三，没出来。哇，你们看，你们看这个成功的萝卜糕是不是很漂亮？然后你看这锅子里面也完全都没有粘锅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把它切一切。很好笑吧，我的萝卜糕是这个圆圆的形状，就是我懒惰啦。那正常来说就是放那个长长模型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现在要把它切开了，真的是一个蛋糕。我个人呢，我是喜欢把它放在我的气炸锅里面，因为我觉得气炸锅煎出来萝卜糕啊不会太油，而且它的表面会酥脆。那如果你们要直接这样拿去煎也是 OK 的，就185度15分钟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在旁边准备好了这个我自己很喜欢的沾萝卜糕的酱的做法，很简单，就是里面是有葱跟蒜跟辣椒，然后放酱油就这样。然后有些人会用那个酱油膏啦，就看你们自己咯。我们这个剩下6分钟7分钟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按暂停，然后把它打开来翻面。刚才气炸了一下下而已，就变这么漂亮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把它，你可以把它翻面，或是把它翻侧面。我有时候会把它翻侧面，这样，让它这个侧面可以再酥脆一点，更好吃。我们让它继续吧。好，大功告成，看看我们的萝卜糕，好漂亮，是不是？看起来超级好吃，很成功哎。我跟你讲，我教的萝卜糕啊，真的是零失误的，好吗？哇。天哪，你看，它就是一个外酥内软的状态。好好吃哦，也太烫了吧！外面非常的酥，超级好吃，而且整个萝卜糕本身就是非常的够味，很扎实的一堆萝卜，整个比例呢就是很完美，很好吃。自己讲，我们不要沾酱吃吃看。不沾酱油都很够味的那一种，因为我加那个鸡汤块的关系。超级超级好吃。自己做的萝卜糕就是真的是料很扎实很实在，会比外面卖的还好吃很多。好啦，今天好吃的萝卜糕影片就到这边啦，如果还想要看我教什么料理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那希望大家喜欢这支影片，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